Hello，大家好，我是空调小哥。今天我们来装这个前2天我们拆的那个格力 R32制冷剂的这个空调。然后因为它这个是社区派出所，我们等一下要先打孔，然后把那个它是2匹的格力的。等一下我们安装的时候带大家看一下这个32制冷剂如何安装啊。就是这台R32的制冷剂那。这个安装的步骤的话，要稍微严肃一点，不能这个开玩笑。这个因为它是这个，它这个 R32的里边内机的管子是下不掉的，所以我们把它这样折合起来，这样运过来比较好，管子不会憋。马上开始在这个地方开个洞。胡师傅这个屌毛不老实，趁着自己按那个机器的声音。又放烟雾弹炸我！刚才胡师傅在打孔的时候，又给小哥炸了一下，而且还连炸好几个，这家伙还是连环屁！哎呀，幸好小哥出来透透气，掐人中，要不然这家伙还没法给你们拍视频的嘞。看这些传销害了多少人！一定要举报这些传销的人，害人害己。空调孔已经被胡师傅完美化解，马上开始安装。东西洞打好了，还是要把人家卫生给人家打扫干净，这是装空调的职业道德啊。这是一台格力2匹的，这个用的制冷剂是 R32的。等一下我们安装的时候要稍微注意一些，只要按照操作步骤，然后没有火源，不抽烟，一般都没有什么情况。等一下我们带大家看一下如何安装，如何抽真空啊。这个由于外面这个全是这个东西，蚊子特别多，马上小哥把口罩戴上，喷点杀虫剂。夏日装空调必备神器啊，这个必须要戴，口罩要戴好，要不然这家伙闻了等会儿头晕。这个我要把这个百叶窗下来，然后等胡师傅等会儿叫里边7、8个哥们儿年轻人帮忙一起穿，这个不太好穿。现在空调内机我们已经全部到位，然后马上到外面接外机抽真空啊。2台机器已经到位，上面这台是定频的，这台不是22的，是普通的。下面那台柜机是32的，然后胡师傅先把这台接一下。上面这台22制冷剂的正常排空就可以了。然后装这个 R32和定频和那个变频空调必须要备的，接线板、有电插出来，真空棒、管子啊。马上胡师傅下去这个装那台 R32的制冷剂的那台，教大家这个怎么抽真空啊。但是切记有一点，玩笑归玩笑，装这个 R32制冷剂的空调千万不可以抽烟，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就是你要观察四周有没有火源，没有火源和不能抽香烟，这是重中之重啊。现在我们开始操作啊。首先把这个防尘盖拿掉，这个是我们拆的时候用防尘盖全部堵起来了，这样管子里不会有灰尘，非常的好。然后像胡师傅这样检查一下这个头子怎么样，如果头子不行的话，要立马重新把它做一下。如果头子可以的话，就2个直接把它接上去，2个管子都把它接上去，然后用扳手把它紧紧。其实它的操作方法和我们装这个普通这个变频空调抽真空的手法是一样的，就是2根管子把它接上去以后，全部把它紧紧，然后压缩机的阀门不能开，然后接上真空棒抽这个铜管的这个里边的空气啊，像胡师傅这样，一定要检查好这个蜡子头有没有问题，尽量不要让它泄漏，知道吧？我是我精益求精，有一点点这个里边有一点点碎靴子都不行。现在2根管子我们都把它接上去了，然后用扳手把它完全紧紧，就紧到我们
这个正常的状态，不是接上去就可以啊，一定要把它紧紧。好，现在把它紧紧了。好，这个粗的由于这个胡师傅要用劲，所以用2把扳手。好，现在2根管子已经全部紧紧，然后把那个加液口打开下掉。这根棒开了，要看一下这边有没有吸力啊。这个顶针一定要顶到那个，就像这个气门芯一样，顶到才行。这个顶针滚上去之前，一定要用手感受一下，看它有没有吸力，然后把它接到那个加液口上面，知道吧？管子接上去以后，确保每一个接头都是紧的，不可以混入空气啊。就是这个接头和这个接头，2个接头都要把它紧紧，然后把这个阀门打开，把这个抽真空的这个管子阀门打开，这样它才能把空气抽出来。这个真空时间的话，如果你管道比较长的话，就抽的时间比较长一点。正常的时间的话，你抽个15分钟或者20分钟就可以了啊。其实大家有没有发现，这个 R32其实并不可怕，而且它的操作方法抽真空啊，和我们普通的变频空调操作方法是一样的，只是你需要观察的2点，第一点就是你不可以抽香烟，第2点就是你要观察四周有没有火源，这是关键。只要没有火，这个空调还是非常的安全的。现在抽浮时间，抽真空时间到了，我们把这个高压管稍微开一点点。听到声音不对了，然后把那个头子下掉。好，现在就把它关掉就可以了。然后把2个阀门打开，这个让这个 R32制冷剂循环就可以了。2根管子的阀门都开到底，全部打开哦，全部打开，还有把3个那个螺帽要紧紧。全部打开，然后马上把3个螺帽全部给它上上去，紧紧就可以了。这就 R32就是这样。其实和我们这个普通变频空调是一样的操作方法，其实没有那么像大家讲的那么危险，还是那2个不要有火源就可以了啊。这个 R32的制冷剂这个空调我们已经装好了，这一期你学会了没有？其实和我们普通的变频空调操作方法是一样的安装，但是还是那句话，玩笑归玩笑，小哥要提醒你的就是2点。第一点，不可以抽烟干这个活；第2点就是你不可以这个附近有火源。大家在装这个空调的时候，一定要观察一下四周有没有明火或者有火源，千万不可以有火就可以了。还有一点就是，我不建议大家这个，如果你不是干我们这个行业的，我不建议你自己装啊。这种空调其实说起来简单，那句话叫什么呀？会者不难，难者不会，知道吧？最好还是找专业人士替你安装这个 R32。好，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帮我点个关注，我们下一期见，拜拜。